跳舞吧，小跳蚤！阿丽塔经历千般磨难与痛苦，破茧成蝶，化成宇宙最强战斗天使。最强科技的结晶让他拥有更加强悍的力量，并且对狂战士机甲的控制也达到了极致。他第一时间就把好消息告诉了鱼骨，两人的感情也是突飞猛进。没想到改造人与人类也能爱得如此轰烈。他知道鱼骨的最大梦想就是攒够1000万前往天空城生活。为了让鱼骨快速实现梦想，他从体内掏出了那颗价值连城的心脏，但鱼骨却当场拒绝了他，因为阿丽塔比他心中的梦想更重要。阿丽塔只好决定去参加机动球比赛。机动球比赛又称死亡球赛，决赛冠军则可以获得前往天空城的资格。这不仅仅只是为了心爱之人的梦想而战，也是阿丽塔身为战斗天使的使命。维克特为了帮诺瓦弄到阿丽塔那颗心脏，召集了钢铁城的顶尖改造人参加比赛。此次比赛的目的不为取胜，承诺只要斩下阿丽塔脑袋拿到心脏，就会获得前往天空城的资格。阿丽塔的初次比赛让伊德心生不安，赛前还为他打造了一身精良的装备。阿丽塔在手臂写上99号后便来到赛场。雨果前往观看比赛的途中却发生了意外，他发现同伴正在街边拆卸改造人的身体，决定金盆洗手的雨果见状跑过去阻止了他，同时也劝同伴不要再继续走这条不归路。好友狗蛋却认为他是被阿丽塔迷昏了头，当初就应该把阿丽塔也拆了。听到这里，雨果狠狠一拳打在狗蛋脸上，狗蛋也不甘示弱，发起了反击。然而就在两人内讧的时候，赏金猎人闸潘却突然出现。同伴见状丢下雨果和狗蛋，两人撒腿就跑。闸潘被阿丽塔踢飞后一直耿耿于怀，他扬言要将两人就地处决，但雨果却说自己根本没有悬赏，因为他从未杀过任何人。闸潘为了坐实雨果的罪名，直接砍掉了地上改造人的脑袋，接着又将雨果死死按压在墙上。狗蛋见状捡起地上的扳手朝闸潘打去，没想到却被闸潘优美的一脚踹飞，紧接着急速冲过去将狗蛋一分为二。雨果只好拿出一个燃烧弹朝闸潘丢去，趁着闸潘披风燃烧的时候赶紧逃命。虽然雨果侥幸逃脱，但面对紧追不舍的改造人，随时都有丧命的可能。与此同时，大战也即将开始，这场比赛的主题被称为割喉战。伊德这时也察觉到事情不妙，他发现参赛选手全都是被悬赏的通缉犯。伊德立马让阿丽塔退出比赛，但我们的这位战斗天使绝对不是临阵退缩的主。随着一声令下，激烈的比赛拉开序幕，阿丽塔如火箭般飞射而出，而且他很快就抢占先机拿到了球，其他选手们也都你追我赶。有一个选手由于速度太快，直接翻出赛道炸成了碎片，阿丽塔也遭到了双刀男的猛攻，但他马上做出反应轻松避开，并且用铁球将对方打倒，接着又凭借着惯性狠狠砸向后方的敌人，顿时赛场上又多了一个球，全场都因阿丽塔的精彩表演而沸腾起来。紧接着敌人又拿出炮弹射向阿丽塔，枪炮是钢铁城禁用的武器，阿丽塔此时的处境可想而知，他被击飞后又被按在地上疯狂的摩擦，好在带着伊德帮他打造的头盔，但战火淬炼的阿丽塔很快就挣脱了束缚。阿丽塔在敌人猛攻下不断前进，打倒一个又一个敌人，似乎没有人能够阻止他前进的步伐。可就在阿丽塔全力比赛的时候，却突然接到了雨果的求助电话，确认雨果的位置之后便决定前往营救。阿丽塔突出重围，穿越大屏幕逃出了赛场，为了心爱的人，他不得不放弃比赛，其他选手也紧随其后，众人急速穿梭在一条巨型管道上，